师在电子白板上呢，我们在两侧副板上书写的内容，其实它可以实时的同步至中间电子题目当中，保留老师粉笔书写习惯的同时，我们也可以实现板书的数据化采集。同时，比如说像针对我写的这样的一个函数的表达式，也能够一键的识别并且去生成相关的函数的图像。像其中的这样的一些常数变量的内容，我们也都支持去进行自定义的调整，来动态呈现它的一个变化过程。再比如说，像是针对立体几何的教学过程当中啊，无论是立体几何、平面几何系，它都可以进行识别。识别完成之后，也提供了一些便捷的这样的工具的能力，去辅助老师进行教学。比如说提取截面，提取完成后，我们通过点位的延伸，那它整体的这样的一个截面的形状以及角度的变化，就可以非常直观的呈现给学生来进行一个查看和学习了。那再进一步来说，有拓展类的资源，我们也可以通过 AI 的能力来实现交流问答，立方体中哪一组列面积最大？像我通过这样的一个语音的交互的形式，它就可以针对我提出的问题去做出相应的解答，并且提供一些动态的资源来辅助我去进行理解和呈现。打开视频互动，包括其实在黑板当中，我们目前也是内置了超百种的这样的一个虚拟人物的形象，无论是学生或者是老师在课上的时候，我们都